很高兴有这个机会，改良场办这个活动，才有这个机缘跟大家认识那有人说10年修得同船渡100年修得共枕眠嘛那我们算是同船渡嘛不是床上的船船那至少要修个10年对不对所以大家真的有这个机缘来这边。那各位，我相信各位应该是来自四方的英雄好汉。那我想，除了花莲县以外的朋友，我们请举手一下好吗？花莲县以外的朋友，那我们是不是花莲的朋友应该列尽地主之谊，跟他鼓掌，欢迎他们一下。那我不知道昨天有没有去玩？有没有？昨天应该没有下雨，有下雨。那花莲晚上还蛮热闹的尤其东大门所以可以去外地来的话可以玩玩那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们这一次上的是农业机械的概述了那我姓肖在各位讲义的第79页前面那个蓝色的那个蓝色的部分这个就有我的名字我姓肖世界的世人字旁豪杰的杰刚才改良场林先生他有讲我在农校已经超过30年那其实算起来再加2年的预官役那应该是33年了应该33年了那我一直都在农校。那他刚讲博士，其实我是边读书边教书，应该这么说。那早期其实是屏东农专，各位知道屏东农专吗？有听过吗？现在是屏科大嘛那屏东农专我早期在那边读完之后呢，就在改良场工作2年。读完退伍。在工作2年，工作2年之后，又到中兴大学去补2年的大学，然后之后我才到学校教书。那教书了之后，陆续的用教书的期间2头跑，去打硕士，然后到台大去读博士，那把学业完成。我大概是因为可能以前高中的时候。还不知道读书了所以爱玩后来才慢慢的这样子那很高兴有这个机会那我接触农业机械，就是我本身读的就是农机科，在屏科大读的就是农业机械科那后来农业机械转成叫做生物产业机电，各位有听过吗？有没有听过？没有很多都不知道什么叫做生物产业机电。生机就是改成这个应该算是说有一点生机蓬勃的意思啦那改这个其实是大学端先改，大学端改完之后，高中没有跟进不行因为大学本来是台大中心屏科嘉义这几个学校有农机科，包括宜兰大学后来他们陆续都改成生物机电，那我们高职端没有改不行，所以高职现在只剩下4个学校有农机，其他都改成生物机电。那这个4个学校的农机是嘉东、内埔、北港跟台东就这4个学校有农机，其他都改成生物机电。那各位会问说生物机电是什么？知道生物机电是什么的，请举手一下。不是很清楚那生物机电其实，我们就是本来是农业嘛，但是呢，把那个整个应该算是机械的运作的范围呢，把它扩大，变成整个生物，变成整个就是农林渔牧通通可以包含在内，包括畜产，包括鱼类养殖，那森林的机具等等，通通包含在内，这个就是生物。然后呢，我们把它加入自动化的元素。
各位，我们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哈，我们在外面经常看到那个喷水，然后呢再灌溉草地的那种喷灌设备，各位有看过吗？时间到了，它就开始喷，绕了好几圈，一直喷完了就结束了，对不对？那它呢就是用定时器来控制，用定时器控制，时间到了，定时开关一开就喷，喷完了，我设定5分钟，它就喷5分钟，喷完了就结束了。好，那各位觉得这样不错嘛？很省时，很省力，时间到了它就喷，你都不会忘记喷，然后喷也不会喷过头因为时间到了它就关掉，也不用一直提水，所以很方便，对不对？但是它缺少了一个什么？缺少一个智慧。为什么？今天下雨，请问还要喷吗？要不要喷？不要啊。可是它时间到了还是喷。那万一今天出大太阳，5分钟不够啊，因为温度变慢，5分钟不够，那是不是应该再喷久一点？可是它时间到了还是断掉了。那所以，其实这是一个简单的一个控制啦，简单一个控制。那这种就是把这种控制的元素，把它加进来，就变成生物材料机电。我可以简单的跟各位做这样的一个介绍。那我们可以，就是在农校的生物机电科，各位也可以看到，我们有老师也在做那个叫做植物工厂，那各位也知道说，做鞋子，做衣服，可以全年无休对不对？要做多少就有多少。但是，请问我跟你订作物、订水泥，我跟你订4家，你有没有办法在什么时候我需要的情况之下，要多少量，我就可以供应？绝对不是，因为每一个作物有它生长的条件嘛，对不对？不但养分之外呢，还有整个的温湿度的条件都要加以控制对不对？那适合它每个作物都有它最好的生长条件。那其实假如说把植物把它工厂化，之后，就会变成说，它可以怎么样？接受你的订单，因为我可以在我的空间里面把适合这个植物生产的条件，我把它加进来，然后给它必须的养分。它为什么不能整？这个就是植物工厂的概念那各位有机会我们可以慢慢的来谈慢慢的谈。那今天呢我们就针对一个比较一个单元那这个单元呢因为我负责的是机械所以跟各位谈一下农业机械大概简单的几个分类那在讲义上没有，但是这个是根作用的机械。各位我们大概请问一下，能举出什么是根作用的机器吗？根作用的机械，耕耘机，就是我们咔嚓跟我们说屁股对不对？叫做耕耘机家里有人请举手？没有你有开过耕耘机那另外现在大部分比较大的田地呢，通通都是用到地引机，地引机就是灰雷亚，那我们等一下在外面那个机械的陈列呢，会给各位看一下，好，那所以在种植作物的时候一定要先整地，所以呢就是耕作用的机器一般叫做整地的机器，那再来呢就是播种其实为了播种呢，各位知道。作物的种子有大有小，非常多的不同的种类，那形状也是不规则。那你假如说一颗一颗去排，那是 OK 了，人工但是有非常细小的种子，你可能这样一抓，可能就10几20根，你也很难去把它单粒化。那我们很习惯就是撒下去，然后长了之后我们再来去分苗，再去分。那这种呢，并不是很科学所以我们在农业上呢，
很多的学者专家都在研究。以前我在读博士班的时候，那个实验室里面，他们研究的就是用真空吸力。各位，你想没想到说，用针头啊？各位，针头你知道吗？那个针头，我们一吸是不是可以抽血，对不对？然后它用针头呢，造成一点吸力，就可以把不规则的种子，然后看你的针头的针尖的大小，来吸这个针，配合这个作物的大那个作物种子的颗粒的大小来吸它，然后再放回去。这种呢叫做真空式播种机。那这种播种机呢，就应运而生了。那所以我们一般来讲，我们都是在农业上面，有很多研究的机构，包括北洋厂也都是在做这些研究，让农民能够更舒适，然后让那个作物的产值可以提高，大概是这样。所以曾经有一次全台大跳电，那大跳电的结果一平了，那有些机器呢，反正开机电来就开机嘛，但是呢，屏东我假如没有记错是屏东有一台机器，那它是跟日本买的，那个机器呢，它是选别，它做莲雾的选别，那这个选别呢，莲雾除了要甜度之外，还有颜色啦等等，那所以还有大小，所以它的那个选别机呢是从日本进口进来，后来从日本一买回来之后，一跳电又开了，机器可以动啊，问题是它不能选别了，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机器都可以动啊，没问题啊，因为它里面的参数，里面设定的参数，因为机器它是死的。你要告诉他什么范围内是代表黑，数字到你可能去读什么数字到什么数字的范围内，它代表的是甜的，知道吗？这些资料呢，重新再开机之后都没有了，所以那台机器买了1-2千万就等于是一台报废的废铁，没有用。那怎么办？就请日本人过来，日本人。那个公司就过来可以啊，那我工程师只要一踏出我们公司的大门，往你们那边准备是说要到台湾去修理这台机器，我们就要开始赚钱了。就这样啊，那很简单啊，不要算嘛。那他就如此啊，好啊，那结果花了不少钱，再把这个机器弄回来，所以台湾人又开始研究，只能开始研究啊，因为不能被人家控制住嘛。所以我们就开始研究，那研究之后呢，台大的研究团队就把它研究出来，就是我那个博士班的那个老师，包括刚才真空吸力的那个都是我博士班老师。那他们就把它研究出来，甜度、大小跟颜色，所以呢，甜度甜不甜跟很甜，大小也大中小，颜色呢。符合不符合，还有一般的，所以呢，它可以有9级的分级。那整个做出来之后，当然，它开始还有几个学校一起协助，然后把它完成之后，那台机器只卖200多万。对，而且停电了没关系，我们自己可以处理。所以像阿扁那时候讲说什么马特拉不拉，我们自己拉嘛，所以我们一定要有自己的技术。不然的话，完全受制于人家就不行。那大概是如此。好，那播种之后呢，植物保护，各位种植的时候，我们一定会遇到病虫害，对不对？那病虫害的时候呢，要喷灌，或者是要灌溉，要拔草，遇到病虫害要防除，这些机具呢，就叫做植保的机器。好了，最后呢就是收获了有人统计呢，大概所有的种植的过程当中，最耗时、最费事的就是收获，那这个收获呢，占了大概30%到40%的所有的人力，对，所以以前人家一割稻子是全庄总动员，
还要煮那个挂牛啊门口那个家哦哈。那时候是这样，所以现在收获机各种不同的收获机应运而生。那其实有机会有时间的话，可以给各位看一下各种不同的收获机，那琳琅满目那针对作物的特性做出来的，而且大道非常大，非常快速好，那再来就是诉讼嘛那各位知道，农产品产生了之后，那我一定要去运送要去行销那像这个呢就是运输的机械最后就是加工因为进一步加工之后才可以符合。比如说稻子刚取下来，你也没办法吃是不是要这样脱外面的壳？然后有些人是直接吃糙米不然的话呢还要再把那个麸那个麸把它给它去掉这些你说用手把吗？不是嘛那这些都是用加工的方式机器加工的方式来做处理我想简单的呢可以大概了解这样子。可是这些当中有几个我要跟大家讲的农业里面呢它的整个动力它的来源呢最重要的呢就是内燃机。各位什么叫内燃机呢？就是它在燃烧你没有看到烧在里面，对不对？叫做内燃机那这种内燃机跟外燃机不一样，所以外燃机就是它在外面添柴火。各位你看到黑色的火车头在开的时候，是不是一直要加煤矿，一直要加，对不对？那个就是外燃机。那个外燃机呢，它就是烧什么？烧什么？烧煤嘛。煤在燃烧的时候是在干什么？烧什么东西？水它是用水蒸气在推动整个活塞来做整个运作。这种叫外燃机，因为你看得到火可是你有没有看到摩托车？在街上跑的时候有火在外面外面，对吧？没有，它有都会海会烧起来，对不对？没有嘛。所以呢，其实它有没有在燃烧？有，只是在引擎内部，这种叫做内燃机。那我们所有的农业动力里面呢，当然电、马达有时候会用到，有些会。但是绝大部分的农业引擎呢，都是用内燃机。那它就是类似人的心脏一样。那所以呢，我现在大概跟各位从这个地方来介绍一下，来介绍一下。那等一下各位呢，你就可以大概区别一下，那个引擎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引擎。好，那我们先来说一下，用到的我所谓的叫做单缸，它就是只有一个气缸的引擎，在大部分农业机械里面呢，除了很大型的叫做，其他的都是叫做单缸引擎。各位请注意单缸引擎是在农业上面呢常用，而且用得很广泛。那我们在外面跑的那个汽车，像各位你们开的汽车都是4缸，你把它打开，你可以看到有4缸。那这个呢，大部分都是汽油或者是柴油汽油现在是比较多了，所以我们有汽油引擎跟柴油引擎，但是我们现在所讲的都是单缸。那农业机械里面有没有多缸？有。等一下呢，我们可以看到曳引机，那个就是多缸。我当然到时候我们实地呢再告诉各位。那除了曳引机之外，其他的呢都是单缸，都是一个气缸。那的话，等一下各位可能要操作的搬运车，嘛是这样的，单缸的。所以我们会汽油跟柴油这两个之间呢，它的那个启动的观念，整个燃烧的观念就不一样。当然用的油就不一样，对不对？汽油跟柴油。但是呢，汽油它有 plug 有火星塞，有火星塞，但是柴油就没有，柴油它是有个柴油喷射棒，然后呢，变成高压油再去喷雾，所以整个点火的观念是不一样的，点火的观念是不一样的。
所以等一下呢，我想我们会分成4组分成4组。那各位有32，你们都分好组了吗？还没那我们等一下可能简单的分4组，有32位，我听说是这样。那假如32位的话呢，就是8是32， 8个人一组，8个人一组。那等一下再分。然后有一组呢要操作，有一组呢我们就操作中根基，我实际到田里面去操作它。然后我们农场经营科的同学会考农艺的丙级检定，那他们要到田里面去，当中有一站就是中根基的操作，那同学，他们操作是怎么操作的？各位轮到那一站，你就去体会一下，所以要下田，因为昨天可能下雨等等所以你看情况那场地假如泥泞的话，可能穿个雨鞋会比较好。好，这是一站。那另外这个中根基呢，就是单缸的汽油引擎。各位注意单缸汽油引擎。好，再来，我们第2个要操作的是割草机。那割草机呢有背负式的，也有手背式的，当然也有乘坐式的很多。我们等一下可以大概看一下。好，那背负式、手背式、乘坐式的，它们呢，通通都是汽油引擎。但是等一下我讲到后面的时候，我们再来搭。那它有2行程、4行程，所以这个我们等一下再跟各位做介绍。好，那所以割草机是一站。好，再来呢，我们呢除了汽油之外呢，也让各位操作柴油的搬运车，实际的驾驶搬运车。那这个搬运车就是单缸的柴油引擎，搬运车在我们后面讲义也有所以我讲义有各位这操作的3个中根基、割草机跟搬运车，然后后面呢是汽油跟柴油引擎的检修，汽油跟柴油引擎的检修。那汽油跟柴油引擎，所以还有一站呢，就跟着我来介绍一下整个引擎的检查保养使用的要领。那我想用这样子的一个方式，然后我们可能时间到就换组，老师不换，学员换。用这样的方式来处理。那这个汽油、柴油，有谁仔细去了解过汽油、柴油的分辨吗？有没有？没有那汽油你只要摸到它，你会觉得很凉，因为它挥发性很高，所以你也凉凉，手会凉凉，就好像手抹过酒精，它挥发性会把你手的热量怎么样带走，所以呢你会觉得很清凉。那这个是汽油，而且一阵子之后，手上就没有油渍没有油渍，虽然可能闻到会有一点油的味道，但是还好。柴油就不是了，柴油是黄色的，但是它会凉凉、黏滴滴的，它不像柏油那么黏但是呢，用很轻很薄的那种叫做麦芽糖那种。凉凉然后你摸到之后呢，它就油腻腻了，油腻腻在你的手上，你不去洗它，它永远就跟着你，就像那个有一个广告，它胆固醇粘着你一样，它就会粘着你。那个柴油的味道并不是很好闻当然油都不好闻那所以这个柴油，各位你要分辨你卖加唔对油，不要加错油。我到最后我会讲，不要加错油。加错油就完蛋这个跟各位说的好，4行程引擎跟2行程引擎我们会有分这样2种。那4行程引擎呢，在汽油引擎、柴油引擎都有，那2行程引擎只有汽油引擎那当然有人说柴油引擎现在几乎很少了，柴油引擎几乎都是4行程。那4行程引擎是汽油引擎，还有柴油引擎。那4行程是什么呢？就是活塞在气缸里面来回上下走4个，来回上下走4个。那这个我因为各位这个班就是简单的操作，所以我大概也没有讲得很清楚。
没有办法讲很清楚了。那我们在5月中的时候会有一个引擎的专修班，还有各种机器的一个除了操作之外，还有保养跟检修的班，在5月中的时候，感恩场开的，那我们在那个地方会比较有多一点的时间，来跟各位做介绍。好，那4行程引擎跟2行程引擎，我先跟各位讲，判断哪里呢？判断肚子，判断它的轻巧就好了。那当中的作用原理我们先不谈。第一个，假如说这个引擎呢比较笨重，它也是单缸啊，它比较笨重，它是汽油引擎，而且比较笨重，体积比较大的，它就是4行程引擎。4行程引擎里面呢还要装机油，那2行程引擎就没有，2行程引擎比较轻巧，所以，我们就在这后面呢，举几个给各位看一下，这个就是4行程引擎啊，各位，这个中根机，这个中根机呢，它所用的引擎，这个，这个，还有这个。4行程引擎，4行程引擎用的呢都是纯汽油，请注意4行程用的就是纯汽油。什么纯汽油呢？你说我外面有92、95、98，不用，你就用92就好，最便宜最好。我们农用引擎使用的燃料呢不需要特别的高级，所以这个你看这个引擎很大颗你抱着它就不容易还要操作一整天，所以它一定有一个机架让你。好，这种是4行程引擎。好，这是中根机。来，这个也是4行程引擎，这个是什么？割草机，手推式的割草机。这个也是4行程引擎，这个也是4行程。手推式的割草机。好。这个呢是喷雾机，一般有些人把它拿来洗车。那这个引擎带动这个高压动力喷雾机，然后呢喷出来，这个也是它带动它。那现在有些洗车是用马达来带动引擎，那所以这个都是4行程的引擎。各位，4行程引擎我讲过比较笨重。而且呢，这边会有一个肚子，在这里，就在这个的后面有一个肚子。那我等一下实物上再跟各位做，给各位再来做互相的确认。这个采样机，也是4行程引擎，这是比较简单的采样机，4行程引擎。好，各位，这个呢就是2行程引擎了。2行程引擎呢，它比较轻巧，那这个小小的就在这里，那这个是链锯，那这个是什么？这是高支的切，这个是高支的链锯，那在这里会有链锯的情况，它可以去切比较高的枝条，那这个呢，因为要背在身上。要工作一整天，所以背负式的割草机就是2行程引擎，那这个也是2行程引擎。好，那这个是茶叶采收机啦，有人讲修理机，那个围篱的篱修理机，那这个也是这个都是2行程引擎，2行程引擎。好，那4行程引擎。请注意，我使用无铅汽油，那也有使用的是高级的柴油，那就我们一般买的柴油，就柴油引擎才使用啦。那汽油引擎就使用，请注意92无铅汽油就可以。好，那2行程我们刚才也有概念了，2行程注意除了无铅汽油之外，还要跟2行程机油的混合。所以今天呢，我想。等一下，我那一站呢，就跟各位讲一下，不要加错油了，千万不要加错油。柴油、汽油好分，但是2行程、4行程你分错了，可能它的那个润滑就会出问题。
好，到这边各位先看看有没有问题。好，一直到这里哈，给各位一点Q&A 的时间，有没有什么问题？这样听得懂吗？好，那有没有？有没有？好，你说。那个空后有加到四行程，好，空后有加到四行程，所以空后就是他讲的混合了哈，把二行程的这个整个加到这里来，没关系，它可以燃烧，它也可以运作，但是会有一个问题就是，因为汽油里面会有机油，所以燃烧的比较不顺。啊，第二个就是会有比较黑烟，会比较黑，所以你的火星塞容易有积碳，有 O 好，还有没有 ？OK， 好，那我想等一下有没关系哈，你随时插断我的上课，好吗？好，好，接下来我就来讲这个调配的部分了，因为我们要把那个混合调配嘛，对不对？所以呢，刚讲的二行程的引擎，你可能在油箱盖上面会看到有25:1，或者是20:1啊。那25:1、20:1，它的意思就是容积比例哦，25cc 的汽油25cc 925千汽油加入1cc 的二行程专用油，这个叫做25:1啊。把它加进去就可以了。那25cc， 所以呢1000cc 就是加入40cc， 然后混合好，这个就是你的杯雾式割草机那种二行程引擎要用的油你会问说那我假如没有加呢？没有加怎么办？我等一下会告诉各位没有加会怎样？好，调好的二行程呢，我们最好是在30天内用完你不要调了一个就一直摆在那边，摆久了也不好那这个部分大概是如此各位看看有没有问题？这种比例同样的，只要20:1的话，就是20cc 的925千汽油加入1cc 的二行程的专用机油就可以。这专用机油哪里买？加油站就可以买到。我们用国光牌的就可以，用国光牌就好。那中空混合，那加20:1的话呢，就是1000cc 要加入了50cc 了，就会变20:1，就20:1，这样的一个情况，好。老师，那个请教一下，因为有听说有25:1，有20:1，是有特别就指定在某些引擎上面。好，谢谢。有25:1跟20:1，其实都是引擎的制造厂商他给你的规定。所以，假如今天新的引擎来的时候，它是二行程的，麻烦你看一下，手册，这是第一个，手册上面一定会讲，我这个油呢一定要是用20:1或25:1，因为每个引擎它的希望润滑的情况不一样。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有可能你在加油的加油盖、油箱盖上面，它上面也会写。我们等一下再过去看看，再过去看看。所以在我那一站，我会大概跟你们做这样的一个说明，做这样的一个说明。那甚至我们看看怎么调配，那调配当然有一个调配的桶子，会比较方便，那免得各位那你假如说你没有那个桶子。又买不到，我就教你怎么做，那你就可以处理了。好，那你说这个引擎呢？引擎加这种油的话，说真的，你说20:1、25:1差一点没关系吗？其实1、2次偶一为之了你假如说长期用不对的话，对引擎久了之后就会造成伤害。所以我们尽量还是按照厂商的规定来做处理，好不好？好，那我们现在接着呢来谈一下它的润滑。这个就是牵涉到引擎的，我应该有一个润滑。对，润滑四行程我刚刚讲有一个肚子，
它很大，所以呢是装的是30号机油。这个在加油站里面就可以买到30号的机油。好，那你在做润滑的时候就要用那所以呢，我们一般都会把它加进去，然后我到时候再示范我们怎么去看它到底油量够不够。好，那2行程呢就没有去头箱，我讲的这个故事就没有去头箱了，所以它的用法就是用专用机油，然后混在汽油里面，混在汽油里面。那现在刚才那位学员问了，这个加到它可不可以？可以啊，它还是照，因为它有汽油嘛，它会照烧。可是因为有一些机油的关系，所以它燃烧会状况比较不好，而且因为燃烧机油会有黑烟，所以那个火星塞就会积碳，容易积碳。好，那这个加在这里可不可以？请问可不可以？因为这边没有加，是因为它本来就有驱油箱，就有30号机油。那现在这边没有驱油箱，又没有30号机油，你又把这个4行程的高级汽油直接加在这里来，那就完了。为什么？因为它的引擎没有润滑，引擎没有润滑，那引擎一没有润滑之后，没有这些专用机油去帮忙润滑，可能很快的引擎就会过热，然后呢，引擎会受体就是烧掉了，烧掉这就没有办法运作了。所以这个部分请各位要特别注意，请各位要特别注意。所以不要加错油，除了器材油不要加错之外，你2行程、4行程的判断也是一样，不要加错了，不要加错了。好。单缸引擎在使用前因为我们要无论如何你开任何机器就是要特别注意的。第一个，你油箱的油，我先看看油够不够，油够不够。你不要说开到一半没有油了才到处去，就好像各位骑机车骑到一半过油到处去找油，还是牵着车子去加油站那就会影响到你的工作造成你的困扰所以油量一定要足够，油量一定要足够。所以检查，再检查。那汽油你打开看是 OK 的但是柴油呢？柴油的油箱你打开看，暗呢。有时候你看出来的真正的那个油量并不是实际的油量你看到的油量跟实际油量有一点落差各位知道水有折射嘛那所以看起来就不太对，所以柴油外面有一个燃油平面管可以看我到时候再跟各位说。好，然后呢，很多操作到一半发生一个问题，明明有油也刚刚加了，为什么开到一半就没有办法运作？为什么？就是这里，油开关没有开，油开关关掉，它油箱到化油器里面或者是油箱到喷油嘴喷射棒当中有一段油管还有油，所以你只要油开关没有打开，它那段油还可以用，还可以启动一阵子，包括化油器的油都可以。可是，一下子就没有，因为它后续的补充来源被你关住了，所以你一定要打开，让它怎么样？有源源不绝的供应，你引擎才会顺再来，空气离心器，空气离心器，所以等一下再示范给各位看一下空气离心器在哪里，然后要怎么去保养它。那空气离心器就好像我们鼻子一样，因为燃烧一定要有空气嘛。那空气的话，它假如供应不充足，你的引擎就没有办法正常的运作。所以空气离心器，尤其是我们在外面田间工作的时候，有时候呢，灰尘、杂草或者草屑都容易把空气离心器阻塞。那所以，我建议各位就是经常的要去清洗，要去清理，这个空气离心器。
另外就是各部螺丝，大概检查一下，尤其是中根机呢，在田里面打田的那些，中根刀，那些刀具呢都是螺丝锁的，你运作了一阵子之后呢，可能螺丝会松动，免得说到时候，螺丝一掉了之后，中根刀掉下来还好不要打到人都还好。那掉下来有可能怎么样？可能被埋在里面，因为那泥土一打松之后，它可能就在里面你找不到。那这个部分跟各位说一下启动呢，还有操作停止。那引擎的启动，请注意可能有启动过引擎、拉过汽油引擎启动过的，请举手。好。那你在启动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方式吗？注意的方式？没有。你要注意听因为它拉的时候，它是一个启动回卷绳在拉，在拉它的时候呢，它是靠里面的一个爪子。我在拉的时候，爪子会伸开，伸开之后会扣住那个中间的转轴，然后由这个转轴再去带动引擎先转一下，然后火星塞点火之后，再造成回来用点火的动力来带动引擎启动。那在这整个过程当中呢，很重要的就是我拉的时候，那个爪子它会伸出来，扣住那个转轴，扣住那个转轴，才让它带动引擎的轴转动。那这里呢就会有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你只要拉得太快，那可能它伸出来的那个爪子还来不及扣上那个中心轴的时候，你就要带动它了。那很容易的造成那个爪子的损坏，还有就是你的启动绳整个容易脱序了所以有些启动绳整个就开掉之后，你还要找人家修理等等就很麻烦。所以呢，各位请注意，轻拉启动绳，你会听到“一声，然后再出力的拉。很多人不是就直接拉了，那这个呢就会出问题，好，等一下在文案站，我会大概给各位做一些示范来试试看，按你们去感觉一下，好，那再来就是暖机的概念。各位可能骑摩托车一样启动的时候就走。今天早上起来，那启动的时候，麻烦你先给它暖车大概3分钟，让整个机构呢通通运转了，然后呢，整个机器达到工作温度的时候，你再开始做重负荷的处理，让全力来运转，这样对你的引擎是好的。那假如说，你暖机没有的话，启动的时候就走了，那有可能你的机器呢，在还没有完全达到工作温度的时候，它还没有完全磨合的情况之下，对机器非常的损伤。这个部分请特别注意。再来，引擎操作的时候要注意有没有异声因为跟人一样不舒服会痛人会讲出来。引擎怎么办？引擎呢，它会有异声。那假如有异声的时候呢，或者是我们看机油或汽油有没有泄漏的情况，那这个我们除了在操作的时候，我们都要特别注意看一下。那引擎停止前也需要把转速降到10漏。那大概3分钟左右。让它不是一下子割草机油也是全力在割完了停，关就停了，就好像那个跑100公尺，冲到终点，你说叫他马上停，有没有可能？不可能，他一定会冲过头对不对？就是让他怎么样，慢慢的把引擎转速呢降下来之后，到10漏的状态，我们才让它关掉。那这样子的话呢，对你的引擎会比较能够保护，比较寿命可以延长，OK。
那引擎使用后，反正用完了我就放旁边明天再拿出来用。不是啊，你可能要对它好一点，就是清洁一下，把外面的草屑啦，泥尘啊都把它清洁，各部螺丝也检查一下，然后油开关先把它关掉。那也有因为这样关掉之后，隔天就忘记开了所以要特别注意那这个部分先跟大家做这样子的说明。好，那要特别注意的几个，第一个，不要加错油，不要加错油我一直强调，器材油不要加错，然后2行程、4行程不要弄错。第二个，注意润滑油的油量，润滑油不够。润滑油太多太少不好，它有一定的范围。那润滑油太少，它润滑不够；太多，它可能会燃烧的时候会燃烧到润滑油。所以呢，我刚刚讲的有机油被润滑的时候，被燃烧的时候，它会有黑烟。所以这个部分请注意。另外呢，就是不要让引擎过热。所以各位你在开车的时候，应该都有一个有一个温度计嘛，对不对？温度表可以看。那我们这边呢，农业机械就没有所以农业机械里面我们要注意的，汽油引擎，尤其是单缸的小型的，包括4行程、2行程、割草机那些，中分机那些引擎它都是用气冷式，跟各位的摩托车小型的摩托车一样，都是用气冷式，所以气冷式就是用空气冷却。所以空气冷却呢，它前面有一个散热片。那这个散热片呢，各位，请你上面呢泥土啦、草屑啊都不要附着在上面，所以尽量把它清干净，免得会有积在那边影响到你的冷却。那这个尤其是有时候在弄机油的时候会不小心滴到了之后呢，它有可能比较多脏东西会粘在上面，这个可能要特别小心。但是柴油引擎呢，它用的就是水冷式，水冷式的时候呢，它就会有水箱，然后会有风扇，所以各位可能要注意在风扇的紧度啦。我在那个讲义里面的柴油引擎里面有风扇的紧度那它是可以带动那个水箱的泵浦那个风扇来运作。那各位，水也要定期更换一下，因为有些水呢，可能因为里面的引擎的锈蚀，它来被生锈，所以有时候你把它打开，哇，那个水流出来都是暗红色的，那都是锈水，那所以，有时候我们要把它清一清，那这样子的话呢，引擎才不至于过热，不至于过热。好，再来呢，换机油的时候，这是在指4行程引擎跟柴油引擎4行程的。那要换机油因为它本来就有一个30号机油。那我们在热车换，所以各位，你摩托车要换机油的是，请你骑一骑，引擎热了之后再来换。这样子的话会容易把里面的脏东西，比如说铁屑啦，有可能有一些沉淀物体，跟着一起流出来。你讲冷车的话呢，它可能就没有办法，脏东西还一直留在里面，好，作业完的时候呢，才有要及时添加，这个是我要特别强调的我要特别强调的。假如你用的是柴油引擎，那麻烦这个很重要，非常重要。为什么？汽油你用到没油的时候，我去加油站一加油油进来了，一下子就可以启动就起了，对不对？柴油没有那么简单柴油你把它用完之后，油用到没有了，好，你去买柴油加进去，绝对到不了。现在比较新的引擎，有些它会自动的换空气，但是大部分老的引擎都还没有，那你就要变成要换空气。所以以前我在带阿兵哥驻歌，那阿兵哥是有那个开机器驻歌的去割稻子的，我都跟阿兵哥讲，你们今天工作完之后回去第一件事就是先把油加满，因为你不知道明天要工作多少面积
所以你不要弄到没有油之后，你还要去换空气，就比较麻烦。所以各位特别注意，柴油引擎一定要如此，一定要如此。这个部分请各位要记起来。还有另外有一个我漏掉的就是在做任何的调整请各位一定要熄火。我除了调时漏之外其他的检修引擎一定要熄火，因为你假如没有熄火，不小心误触哪一个地方，还是别人不知道呢，摸你一下整个机器动起来，那可能会对你造成危害。这个部分请同学，请各位学员特别注意。那我们经常看到的一个问题，这个是在我们的引擎的讲义里面有。我们引擎讲义里面有汽油引擎，汽油引擎的最后，请各位看一下，有吗？下一页，在87页。我今天农用机器最会碰到的就是这个问题。我机器买来新的插秧机插完了之后就放起来了，因为插秧，请问一年插几次啊？我们两次嘛，对不对？好，现在插完秧了之后，到下一次插秧要隔多久？起码要半年不要半年，也要3-5个月绝对跑不掉，对不对？这种呢就叫做长期停用。那我们经常帮农民修引擎就遇到这个问题，我引擎就新买的这个插秧机新买的，可是我插完秧的很好现在下一次要插秧抛不动。问题来了，就是在这。你只要引擎超过1个月不动作，这种我们就把它当作是长期停放。那长期停放的时候要怎么样？要保养那要怎么做？那我先大概口述一下，那我们到时候现地的再示范一下给各位看。第一个，我要把燃油开关的里面的滤油杯，还有油箱里面的油，完全通通把它换光。汽油是一个混合物它很容易的沉淀，沉淀下来之后呢，那个它会阻塞，里面的很小很小的细微的油孔。所以你被阻塞之后，你就要清，比较麻烦。所以我们先把油都换光，包括整个油箱的，还有油开关的油杯的水的油。再来第二个呢，换油器底部也有油，那个是无指式。那个油呢，油螺丝先拆下来，把换油器里面的纯油把它换干。现在保证这个油里面呢，通通油道里面油管换油器通通没有油了通通没有油了之后，火星塞，我们再加，打开把它加一点点看5cc， 30号干净的机油把它加进去，加进去之后拉一拉，先拉启动绳数次，要表示让机油在气缸里面润滑，润滑好了之后呢，我们再把它拉到上10点，那拉到上10点以后呢，我们再把火星塞装起来，在外部呢，我们盖一个塑胶布，或者是擦拭干净了之后呢，请你塑胶布盖好，然后把它存放起来。哇，这样子的时候呢，你到下一次半年后，甚至1年后，你还要在使用的时候打开，空气什么都没有，灰尘什么都没有进去，所以非常干净。然后里面只要汽油加下去之后，马上很快就可以滑动。这个部分很重要，很重要。请各位要特别注意。好，先大概跟各位做这样的介绍。农业机械真的样式很多，那在发明或者是在做改良农业机械的人说真的都会有很多的巧思各位你仔细一想，作物参差不齐，但是我要把它机械化，把它弄出来，真的是不容易。所以我们用农业机械可以给我们带来很大的便利，但是
请你要正确的使用，把它用好，对你才是帮助。不然的话，哇，都开机，哇，又浪费我工作的时间，那反而对你造成不便，所以希望今天早上，可以给各位在农业企业上面，有一点概念，然后有一点心得，希望各位回去的时候，能够对各位有帮助。我想，早上的上课先到这边，那。